馬上送上今晚打頭陣第一支嘅歌曲《紫釵記》修訂版。咁呢一首係粵劇作家唐滌生先生嘅名作之一，為大家演繹有蔡歌敬小姐，而演繹霍小玉嘅呢係有劉月華小姐嘅。掌聲有請兩位。要小心啲地上搽，花街有光有彩，似是紅絨和玉燕。哦，燈光反照落葉也咋，蘇州戲弄人，紅葉既然是渣，失君風雅不再受窮風浪劫渣。光暗茶，花朝懶月下，似玉蟾倒掛，失釵經驗渣，似月歌樓下，將紫釵記共話至六位馬。小姐又嚟呀！借釵狀回問，願拜石榴裙，奉上朱釵定婚嫁。初邂逅經博得才郎論婚嫁，竟收兩交卡。千金價，落魄不去攀司馬，親恩不報未能受禮茶。莫欺郎才華，風霜百劫，你十郎未有家。仰慕理財話在衡陽陳獨霸，偷益始終居夢上門口呀，心暗自愛無他，莫非三生緣分呀。自覺心酸，自慚被變又說皮變化，他朝託夫婿名望，終有日土壤未還。
力劫珍珠不怕浪裏沙，你駕馭我10浪花。半島襟歸水風茶，哎呀我如何能辨陽關路啊，本是平，心無夢到，眼底綠凄凄，愁殺黃旋草。紅淚啊灑青袍，花照引柳參虎步，向離聽誰識我身喧話。蓮香下，博得魚香新燕狀元圖，春宵襟底上餘溫，轉眼分飛上陽關路，十郎夫笑玉砌，不關別離，相對斷腸霧，而家催切萬里愁，收唯獨對一燈孤。風雨圍城10篇狀元譜，上看一語玉衛蘭，有懷莫訴苦，人聽聲聲入謝故。受絕難歸附，未敢願征夫，你莫為防衛，因愛前途。只怕你若質難升，離別夫，我自當勤修如硬，既都恨高
風露。此人開堂端乃春飲問山細開，愛難情兼愛疊，一旦痛分那途。正拍極目關山何日盡？怎來斷腸家故又催人？前面是霸陵橋，待妾節柳樽前，料送離人上道十郎情。有淚已將夫，須珠寶低聲再喚夫，待接提伴柳是薄君，今生掛住路。人地老天老，今生結合情未老，同夢因高。伴奏伴扶，雙共對斷雲路。我們呢度復活到，傷心與記夢裏，重複再傾吐。實怕弱質難擔，離別恨，只好夢出陽關去回府。小玉妻，請你飲過呢杯，就算十郎悔過不是啊！君如，妾為女子薄命如斯，君是丈夫負心若此，是用顏子詞飲恨而終，妾母代堂都不能供養，以羅言冠從此永休，正道黃泉皆君所致，離君，今當永決意。小玉，我願
夜抱一落紅，險些破碎了燈差夢。換雲句頻頻換，句興衰記取再重逢。坦並染芳區不禁搖動，從此望富山半溪大並容。千般話又在微語中，心境然可皆變笑欲齊。處處是音飄飄送，暗經夜台路東。受過冤代香音絲紅，聽風吹吹竹，燈分照映人臉濃。午夜笑東風，是誰個負飛流水啊？是十郎負你啊！生不如死，何用你君關注啊？願天折你十郎，又是愛妻多病痛。劍合釵月，又新一日都望一日啦。定頭連塵亦有根基重，權勢盡康興，自知愛情重。與你做個夫妻勝兩紅。母女我盡失相思痛，爭哭聲喊，聲將福小玉叫回族世中。生，我雖生何所用？你栽配了丹山峰，把白玉燒在爐，則怕你紅提綠園，又來舊歸新歡兩邊也難容。雲罩月跟迷夢，是誰覺悟？是風聲歌頌，瑤台未有奇峰。呢既非負心，星月仿與太尉府，只是一介之隔，你烏不歸來啊！淚窮力竭言如落，望歸鴉群身有玉龍。一朝刺折了怎身飛動？衰信你，想你見我便埋頭上自齋，都知我今非昔比咯。我想那盧家小姐。在你成龍人半腰半龍雞插，欲見妻要之歡拜上華國中，頭懷香君龍雞面容，舉箸扮眼波眉露笑窩，將君輕輕捧，只欲見
相逼次郎未免陰公。點知埋妻以身待君，盼君忘君，醉君夢君，你到究竟再分節台郎。問世永珍重，我未負你恩義濃，枕邊外有千斤重。大丈夫處世做人，應知愛妻兼盡忠。真嘅，係啊。結盡愛何未見身之重，咪再錯翻醋與酸風，當知衷心忍痛。後事報消息哪有不忠，經佢分吹惡夢。我未信君你入罪受過，感佢負奉你盼望。十郎未慣同床異夢，近益笑欲因心重。樓底間有霎霎分風，似停君將愛中。日掛中天格外紅，月缺中須有利逢。千差萬錯，錯在我吹台賦詩，入不上忘經流字句啊！係啊，佢便這是中意，謠言惑中有心逼我成龍，欲言猜又再相逢。我誓死不向顯貴負從，吞差佢分潘明送。十郎，你可曾真為我吞差巨分，不無權貴？正是，若是真情已差還我，此差現實春風，潮水不出眾，我再將紫差龍面露笑容，玉潔並稱哪許有裂縫？今朝壓計有紫差用，換衫，你快將鏡念之分，待我重新習大啦。飄香雲鬢玉釵風，人面燭光雙仰紅，別後圓華今似見，豈無高木為誰用？驚破重圓斜照玉鳳，月容花色煙眼惺忪，但沒言字為你描容。自君愛顧照耀玲瓏，笑意花間玉迎春風。
捧心，又並因浪減。但願長留粉蝶抱花叢。晚妝淡素風姿綽約，艷遇絕世容。欲言珠釵今生今世莫嘆飄蓬。三載怨恨盡數風，相映笑容不如